今日在欣湖村43樓3樓16室發生一單駭人命案，兇手因感情問題，在這裏用刀殺害女友及其妹妹。警方其後只發現其妹妹的死屍，女友的屍體仍然下落不明。至今兇手仍逍遙法外。雖然單位一直都冇人住，但鬧鬼傳聞不斷，尤其是每晚凌晨的高跟鞋聲，甚至有人影在單位出現。玩家扮演好奇的探險者，進入這個被廢棄的單位，探索這裏超自然現象的真相。玩家在入去後，發現自己被困在單位內，必須解開謎題，揭開真相才能逃脫。